今天吃羊的腰子，不一样的做法，不一样的味道啊！哥，这有点少啊。哦、呃，弟弟，你说少，我没办法，这、就是慢慢攒的玩意儿，一个羊就两个，我我我不能现在跑到羊群里干下来呀、啊。嗯、呃。把刀给我弟弟。嗯、呃。把这个取下来。嗯、呃。把这块肉去掉。这块肉处理干净了，把贴纸拿出来。嗯、呃。 弟弟，倒盐。嗯。好嘞，弟弟，好嘞。嗯。放两个辣椒，放两个腰子，再撒盐。嗯。好嘞。嗯。就这样包上。嗯。拿刀割掉。嗯，就这样两边都卷上。嗯。哎，好嘞。最后剩一个了，哥，咋包呀？ 一个单不能包啊，不吉祥。但是有一个办法呢，苏亚弟弟，你去包里把那个单拿过来。嗯。哥、啊，我把单拿过来了。那不挺好吗？这不两个单了吗？吉祥。哎，包完了没？我们这个羊腰子用铁纸包好了以后，放炭火上。 猪腰弟弟上边铺上火，好。我们这个盐焗羊腰子就这样，半个小时烤的话，差不多熟了。好，期待呀哥，那不听我、哦。